三定律。那第三定律之前有讲的，第三定律就作用力，反作用力，这定律那如果一对力，一个是 A 对 B， 那它的反作用力就是 B 对 A， 那这样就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，那写成 FAB、FBA， 这样子那这个之前都有讲过了，然后看蓝色的是这一对力它已经同生同灭，同时产生，同时消失。再来，它是作用在不同的物体上，那所以不能互相抵消作用在不同的物体上，所以不能互相抵消。比如说你的体重是地球吸你，那你的反作用力就是你吸地球，那地球吸你的力跟你吸地球的力都是50公斤嘛，那不能互相抵消，作用在2个不同的物体上。好，那第三定律常见的例子游泳时手向后划水，身体往前滑出，为什么？你往后推水，那水就会往前推你。作用力反作用力穿溜冰鞋站在结冰的地上，面墙合力，手推墙，墙屹立不摇的往后退。现在是反冰刚泡。简单讲就是一个力是手对墙，另外一个力是墙对手，这样子。再来划船划船按不移动，要和废话，按当然不会移动船离开岸边驶出，要不然他会以为是船停在那边岸好了嘛。再来，子弹向前射出，枪支往后退后。好，有去打靶，那枪支有后坐力的，真的假的？打靶，有人喜欢去打靶超讨厌打靶，因为去成功里受训的时候要打靶，那每次打靶你就要背着一支步枪，一斤拿我打，6公斤有吧？然后要戴钢盔，然后打靶要穿长袖的衣服，大热天都穿长袖的那还要弄一个很厚的腰带，然后水还要放一个水，然后你要走10公里去靶场，那走10公里去靶场还已经很累了，你们那一队要提水喝，可能会有4、5桶水，要每一桶大概10公斤，还要提着走10公里到靶场去打，那打完再赶快走回来。所以我们那个时候最讨厌打靶，只要听到要打靶早上就报病号了，就说身体不舒服要去那个台中的那个太平医院，那当兵去医院就很开心，因为一样都是发呆那你就去医院，早上就坐车去医院嘛，肚子痛，那到医院坐在那边大厅等看病的那里发呆一天也爽，因为别人去打靶是走去累得要死又走回来，刚调完剂去医院，就在那边吹冷气发呆，那就1天了。所以最讨厌打靶我都很讨厌当兵的事情。再来，第5，火箭喷射机喷出废气火箭或喷射机往前冲，一个力量是火箭对废气，一个力量是废气对火箭，所以火箭可以往前冲这样子。好，那第6点自己看。好，再来，那下面有平衡力这他举桌子的情形来写。那桌子的情形我们看一下，桌子的情形我们看一下桌子，假设桌子上面放一本书本，放一本书本。那桌子上放一本书本呢？书本受几个力？重力向下，重力向下谁对谁？地球去对书本。地球去对书本，那它就有一个反作用力，
条上是书本去对地球，这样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哦。再来，桌子会有一个力量去挡书本，哦，桌子对书本有一个力量，哦，那它就有另外一个反作用力，是书本去压桌子，哦，也叫正向力哈，是书本去对桌子，哦，这样子哦，好，这样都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，作用力跟反作用力。再来，他讲到一个是平衡力，平衡力哦，你今天如果要让这个物体可以平衡，它就可以形成平衡力。它有可能2个、3个、4个啦，只要可以尽力平衡。那平衡力它有一个要点，这2个力是平衡力，哦，桌子对书本跟地球对书本是平衡力，哦，这个是平衡力哦。那平衡力它要满足是受持相同，受持相同。哦，平衡力要满足受持相同。哦，所以如果受持相同，它就可以是平衡力哦。那当然，如果有3个力要平衡，3个力受持要相同，这个时候它就不是一堆平衡力了，就变成一堆力量让它平衡。哦，一堆力量让它平衡。所以这里学作用力、反作用力，哦，那还要学平衡力，哦，还要学平衡力哈，这样子。再来，就看翻译1咯。所以前面都算学过了啦，只是它又变成一章来讲，好，又变成一章来讲。来，翻译1，甲质量60公斤，乙质量40公斤，两人在溜冰场的水平冰面上，溜冰且以冰面的摩擦力不计，开始时都是静止的哈。甲乙120